今天我变成了冰激凌，被人买回家呀，被帘子挡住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呀，小心点，别把我碰着。坐车赶紧回家吧，我都要化了。这还开着空调呢，怪不得这么热呢。哎呀，终于到了，我也快化没了。哎呀呵，慢着点儿，终于把我送到美女面前了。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烟花，被人拿起来了。哎，怎么还出门了？大白天的，你把我拿出来干什么呀？哎，给我扔这儿了。过来个小孩儿，呀呵，还要点燃我，快停下！大白天的，你点我干什么呀？等晚上再放啊，不然还有什么看头呀？啊！这就走了，别把我搁在这儿呀！天黑了，可以放喽。先给我点着了，哦吼，哇哇！幸福的被燃放完了。今天我变成了拳击套，哎呀呀，小朋友过来了，把我带起来，锻炼锻炼。哎呀哎呀，先别碰啊，怪疼的。哎呀呵，劲儿挺大呀。哎呀呵呀，彻底蒙圈了，打了我一通，还把我扔到地上了，还说我不好玩，哼，我再也不理你了。今天我变成了台球，开撞喽！哈哈，我一个人把他们全都撞散了，哟吼，来继续捅我，走你！没撞进别的球，倒把我自己给捅进筐里了。快点把我拿出去，摆好了，再来。哎呀，又没进，再来一次。哟吼，进了！呀，又进了！呀哈，呀哈，耶，胜利喽！今天我变成了滑雪橇。被人拉上山，快着点，使劲呐！到了，哎呀呵，坐上来一个，哎呀，又一个，又来个小胖子，这么多人骑上我，出发喽！哟吼，刺激！哎呀，到头了。脑瓜子嗡嗡的。今天我变成了糖果，塞呀，别来回扒拉我呀，你究竟要吃哪个呀？是美女呀，你可真挑剔呀，别再扒拉了，选我，快选我。被选中了，把我拨开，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个大西瓜，下雪了，好冷啊，谁能把我抱回家呀？那边来了个美女，喂喂，看这里。西瓜向我跑来了。嗨哈喽啊，别盯着我看了，把我抱起来，带我回家吧。到
到家了，把我切开。哎哎哎哎呀哈！哇哦，红彤彤的瓤子，哎，挖起一块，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堆雪人儿，哎，美女推着车过来了。哎呀哈，你在干嘛？干嘛缠掉我的身体？还有来，把我脑瓜子弄掉了。带我去哪儿呀？哎呦呵，还给我配了一辆专车呀，哎，推着我出发喽。哎，对了，这是要去哪儿呀？你还没告诉我呢。我还在货架上摆着，哎呀，被人买走了。哎呀呵，轻点扔我呀，你这人也太暴力了。嘿嘿嘿，推着我走，来到柜前，结个账，完事儿带我回家喽。来到美女面前，快点打开我，把我掏出来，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皮蛋，把我拿起来，磕得我脑瓜子嗡嗡的。怎么事儿？怎么只不开我的两头呀？现在就要吃我。哎呦呵，原来是把我吹出来了，你可真有办法。把我切开，切得稀碎稀碎的。这是哪儿呀？还挺软和。那撒的什么呀？咸吧滋滋的，味道还挺好。把我端到面前，然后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今天我变成了烤排骨，现在我还是一块半成品，夹起来放入锅中，刷上点油，刷上酱，开烤，烤好了。怎么感觉有点失败了呢？嗨，管他呢，就这样幸福的被美女吃掉。使点劲儿呀，来。不吃就不吃呗，别用这么大力扔我呀，摔得我齁疼齁疼的。